本周最热的题目马桶，我从来没有想到说马桶会变成主要证件。台北市的公厕做得好不好，你知道吗？我们环保局那些同仁怎么样是清洁维护，你知道吗？就说我要搞个免治，难道以后不用人洗？还是要啊？你根本对问题就不懂啊。其实政治要务实。我们一开始在设社会住宅的时候，真的有试过免治马桶。哎呦！来，我们来讨论最近最热门的题目——论文抄袭。刚才讲过要是你不知道你以前干过什么坏事，选举时就知道。自从这个林智坚被双杀以后，哇，现在都开始互相检举了。从这个张善政被检举说什么5700万，涉嫌抄袭。他有没有涉嫌抄袭，我是不晓得的。不过老实讲，我也是在大学干过教授的，奇怪说那么伟大的计划要5700万。现在连那个新竹的林耕仁好像也中枪啊，南投的许淑华，哇，这个蔡思燕好像也在被查了，所以这个是这样的这个每次开玩笑说去掉一个林智坚，还有千万个林智坚。其实我也知道就是，我跟你讲，从李梅珍的事件到林智坚我也知道这个不是单一事件，这普遍现象。现在如果连在什么林耕仁这样一路查许淑华这样一路查下去，我看这个竹环不及被宰。来，请你们这些候选人想想看，你们要不要先检查一下，你们有没有念硕士班跟博士班？没有。之前有那个网军说要查我就说拜托你去查，资料也没下文了，因为我真的蛮认真写的。来，我们从那个自以为没有问题的开始。对，黄承俊，你的论文你真的自己写？我真的自己写。好，来说明一下，你对这个论文抄袭的看法。我觉得其实大部分人搞不清楚什么叫抄袭跟引用。那我认为，如果今天先不论他有没有抄袭，就算他有抄袭，我认为不管是林智坚也好，甚至所谓张善政的期末报告，或是林耕仁，其实在第一时间跳出来讲明白、说清楚，不是很困难的事情。那你有没有抄袭？人非圣贤，孰能无过？每个人都会做错事情，像我也会做错事情。如果你有抄，就直接承认了。像上次的李梅珍的那个高雄市长补选，他也是3日内就退回所谓的硕士论文学位啊，他也是直接认错啊。我认为他就是一个非常好的表率。如果你当下能承认的话，我认为我们台湾人民是可以接受的，然后是可以选择原谅的。那你要继续选举，我也觉得 OK。那我认为政治选到这个程度，已经不算是选语能了。如果你要这样做，不如选罢法我们修正案来一下嘛。你就是未来我们在选委会登记的时候，如果硕士论文或博士论文你也交出去，跟毕业证书一样，我们做个审查动作。那这审查动作交给中央去，或是选委会去侦查，我不是很好吗？为什么要在选举这个期间去用互相攻击论文抄袭的方式，然后把这个流量跟热度带起来？我觉得这非常不应该，应该是要把政见牛肉一盘一盘端出来，看你是组合肉还是高级和牛。我们用政见来分胜负，我觉得这才是最实在的。来，因为这个林兆英他没有念过硕博士，反正是最安全的。阿弥陀佛，没有机会你这个最安全的候选人来发表一下你的看法。其实上个月在民众之声我就讲过，其实论文的东西大家其实有点弹性疲乏了，看到有点乏味了。那这个东西大家最重要的就是我认同陈俊刚刚讲的，很简单的事情嘛。那你只要花30分钟，其实大家都知道你真的还假的。像林智坚当时开了一个记者会，好像很厉害一样，结果他呢念完稿之后，他放下来，全部都是郑运鹏在帮他讲。那就明显就是假的嘛。你自己的论文是怎么写的，时间轴怎么样，你都不敢自己讲，你都要叫郑运鹏来帮你讲。其实那个时候为什么林智坚大家打那么凶？因为你一看这个就不是真的啊。那我觉得在这个张善政的这个事情上当然很多人对于这个张善政会有觉得说不需要打这种不实的指控，他可能只是主持人计划的主持人而已。可是相对来讲，就是因为你是计划主持人，其实你很简单，就把你所有5700万的明细，你做了多少活动，你多辛苦的下乡，你在你的那个这个技术上，不要丢出一大堆的那个名词啊，什么 RFID 什么的，我们念过资管的，我们也听得懂。你不要丢出一大堆名词，说你对这个农业有什么样的贡献，你就把你做过的事情列出来，把你的明细列出来，不是清清楚楚吗？那为什么农委会拿不出来？为什么你张善政拿不出来？这是大家的一个疑问，并不是说去质疑你，而是因为你是一个市长候选人，今天媒体全国性的关注的时候，你其实花30分钟简简单单的讲出来就好。为什么现在搞得好像蓝绿的泥巴战口水战？我觉得这样是非常的无聊。所以一方面我们也是鼓励我们的这个赖市长，我们能够在这个
关注度这么高的情况下，所有人都在嘟麦，你觉得张善政怎么样？你觉得林耕仁怎么样？你觉得郑运鹏怎么样的时候，我们直接就讲，我们不要跟蓝绿一样泥巴战、口水战。我们的政见是什么？只有我们关心民生，我们的1280 Plus， 我们的这个一区一社宅，我们真的站在人民的角度去思考问题，我们不会跟他们一样陷入口水战。其实我觉得这样子的回答就非常的完美。不过这样的哦，这个选举一定要吵吵闹闹嘛。这个桃园市长的选举就因为这个论文抄袭而变得非常非常的，不要说热闹，我已经到精彩的程度。精彩。先是这个林智坚，其实林智坚这案子可以带来很多反响的。我就觉得很奇怪，小英出来力挺他的时候就觉得很惊讶，难道民进党整个中常会没有个头脑清楚的人吗？难道没有跟小英说，主席这个一定会出事？结果他就在我这样很坚定，你知道？结果不到24小时转弯，这是国家危机。如果你既有今日何必当初，他退选就认了嘛？对，不是啊，我们相信他的清白，所以才人家那个广告嘛，说去了一个抄袭的，来了一个挺抄袭的，继续还是挺啊，后来就开始泥巴战了哈。这个张善政嘛连郑宝清也有事的，我们来问一问我们这个候选人，你知道？你作为一个当事人，你对这个桃园市长选举到现在这论文抄袭的，你有什么评论呢？我想我自己的心得也是，如果我们自己第一时间诚实面对问题，那我相信就解决了一半了。因为柯 P 以前常常告诫我们，面对问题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所以大家看在眼里的是林智坚的态度，结果那个态度呢，最后上纲到诚信问题。所以政治人物在诚信这一关，已经每个人都用这2个字被相当的检验啊。那我先跟大家很诚实讲，我的论文是写我的社运经历，所以我也一直在想说，如果有抄袭，到底是怎么样可以把社运经历复制也没办法贴上的所以这个我敢打包票。但我相信现在大家陷入这个迷思，就是说看政治的选举过程，再看他背后那些操盘的人的危机处理能力这个我想柯 P 最了解。所以大家都在等着说，那时候民进党的全党会议人，然后到现在就是林智坚好像前天去做这个叫诉愿的申请，向教育部诉愿的申请，还要一路把这个引线打下去。到底这个策略是什么？难道是在处理他只要在对照出，假如林耕仁连第一关学人会也没有去，那就一样2个就是说，都不够勇敢啊。结果林耕仁如果去了，然后下一关呢，林耕仁呢如果被撤掉了。然后第3呢，林耕仁要不要退选？第4个，林耕仁有没有去诉愿？好像这个呢，在比这样的一个叫做你们到底有没有用同样标准来处理这件事？那我想我们还有主席最了解，就是我们一直在讲说很多事情蓝绿那个回力标真的是会回到他们两边的这个过去对对方的攻击或自己说的话呢要自己吞回去的一个现在的政治现况。所以我自己很感慨啊，就是说好不容易有一次代表民众党要征战这个首都的选举，结果所有的议题都很难烧到我的这个角色上来哈。就是我们3年的政党，我们自己很自诩说，我们一定要做出跟以前不一样的这个不喜欢的旧政治。那这个时候呢，好像变成在桃园是一个很单独存在，然后清新，但是呢，好像就是没有进到那个泥巴里面的一个小圣战士哈，剩下的圣，这是不对的。所以我在想说，我们是不是跟小鸡们商量好一下，我们也应该要参进去打。我也想问主席了，因为要挑战党主席，就是主席过去在这么多困难的情况之下，好像有时候坚持不进去，被人家说好像我们有一种顾忌；跳进去之后呢，那个旧政治我们又很难脱身。其实这个来来回回，我觉得对市民最大的折磨应该是这个。那我想我们还是秉持刚刚讲的政见，我们不会比他们差，可是我们现在是在这个露出的机会上面少很多。所以今天感谢主席让我们来跟大家讲，我们其实是很有信心的，只是现在那个泥巴在他们那边，不在我们这里。这个论文抄袭事件其实痛定思痛一下。如果从李眉蓁、林智坚到林耕仁、许淑华这样一路这样烧上来，甚至到听说蔡思衍开始在被烧了，我也非常清楚这是普遍现象。但是这样的其实我们国家还是要去诚实的面对这个问题，就是说面对问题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真正要反省的是老师，还有学校，所以我们难怪我们的高等教育会垮掉。为什么我们没一所大学有办法拼进全世界前100名？你知道香港才3个大学，
香港大学、中文大学跟香港科技大学3个都在全世界100名内。那我们台湾举全国之力，好像有一次台大有跑进100名，又掉出去了，很简单嘛。就是这个还是不扎实的，所以我倒觉得应该要诚实的面对这个问题呢，把高等教育做个整理。可是到现在为止，我从来没有看过教育部要出来解决这个问题。这等于现在，你说他摆烂，或者是什么摆烂也可以的啊。另外就是和稀泥，当好人嘛，相愿嘛，是不是？那试过就算了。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应该好好的检讨了。但老实讲，真的要查下去，我看这十几年造成的问题，现在真的要查，不晓得怎么办查。所以这有时候叫转型正义的困难，叫历史共业。所以可是到现在为止，陈明通还在当国安局长，他哪有什么资格当国安局长？早就应该扯下来、抓下来的，不可以再这样。不过这样呢，除了论文抄袭以外本周最热的题目马桶，我从来没有想到说马桶会变成主要政见。马桶会变成影响选举的重要政见，实在是了不起啊，了不起！不过这个马桶事件是这样的，我也想听听你们对这个免治马桶的看法。来，从这个噪音开始。其实公厕广告他们是想要模仿当时陈水扁去摸那个马桶然后是想要制造一个话题性，但是没想到就被拍成是一个非常恶心反感的一个广告那我觉得这个公厕广告一般来说大家是很反感的，不像主席他自带表情包，反而是有天生的喜感，所以我们刚刚看是觉得很有趣那可是我觉得主席也曾经讲过，我们不要在敌人设定的战场里面去打仗所以其实我非常反对我们一直在这个公厕议题上面做琢磨。首先就是说我们不知道民进党对于这个免治马桶议题它到底设定有多深。那目前看起来的确是非常好笑而已啦。但是我们毕竟不知道人家会不会有什么杀手锏。那我觉得公厕其实对我来说就是4个重点，甚至说对一般人民来说就是4个重点。第一个就是气味嘛，你不要有味道，然后再来就是要有安全。其实我也觉得呼吁说公厕的安全很重要，你在这个出入口处摆放这个监视录影器，然后保障这个男生或女生去用厕的这个安全，这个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那再来就是说呢，灯光要有适当的灯光，不要有这个损坏的情况。那综合以上就是包含第4个，就是所谓的维护啦。那维护的话，就是像这个厕纸啊、清洁程度啊，还有这个林林总总的这些叫做维护。那我觉得我们在公厕的议题上不需要在他们的战场里面去打转我觉得我们可以多提一些让人民有感的这个事情。来，陈俊，你对公厕你有什么标准跟要求？有，其实我是有遇过一些纷争嘛。那像刚才赵英讲的很好，他就是讲在维护环境这方面。我曾经有去到某个公园，他刚好办黎明的活动，那刚好有2派人马准备起冲突，差点打起来。为什么要打起来？因为有一方是赞成公厕继续的留下来，另一方却要把这个公厕消除掉。那大家很多疑问，为什么要把这个公厕去除掉呢？是因为他们说晚上有很多无业游民在公厕旁边应该说坐在那边，然后休息或者是睡在那边他们不走，会带给周边的一些居民有不便的状况产生。所以有一边的居民是说希望把这个公厕去除掉，另一边觉得说我们有时候这边运动跳舞还有这边走来走去，我们很需要一些厕所。所以这2派发生了许多的争执。那我旁边看，我认为这次免治马桶可以给我们一些政策上的一些火花啦。怎么说？我认为免治马桶我是不建议公厕里面有免治马桶。为什么？因为我们连免治马桶都没有普及化。老实说，我还是要用普通马桶，我连免治马桶我都还没用过，只有去日本出去玩的时候才用过几次。对，那你连在平常的居民都没有用过免治马桶的状况下，你却要在公厕设置免治马桶，我觉得这不合道理。那如果你把这个高成本的免治马桶的这些经费用在第一个，刚才赵英也有讲过，第一个灯光的明亮、气味、环境的整洁，甚至维护，甚至刚才所说的这2派发生纷争，就是因为无业游民在这边巡回游荡。有没有你可以增加人力成本配置，把这经费用在上面，不是更好吗？这就是政策面上的问题。所以我认为免治马桶设置在公司里面，我觉得是笑死。来，你要那个赖香伶你要当市长候选人，你对这个热门题目这个免治马桶或者是公厕，你有什么政见可以发表？我想就是这
个很热门的时候，刚好我跟陈俊到我们永康活动中心看长辈们在打疫苗嘛。那天也是长辈们骂声连连哈，就是说整个大太阳下规划那么差哈，然后就开始在骂政府站怎么。那结果当然我们也顺便就去看公园里面的公厕哈，那也就发现第一个异味还好，但是呢整理的环境跟那个空间啊就是很差，所以我当场就用我的赖手机呢扫了他们的叫优良公厕通报系统，然后就跟他讲说，要来做检查，因为怎么样？因为地上就是很多脏污哈。那这样的一个公厕环境，然后另外我当天下午又去看了我们那个桃园花市里面的公厕，那个就是味道非常的浓，那旁边都是花市的这些摊商在做生意，结果这个味道就一直飘出来。那第三个就是去看了一个比较大一点的高档一点的公园啊，里面的厕所呢就还好，但是一样没有卫生纸，没有消毒喷液啊，没有坐垫纸，所以我才提了我们公厕三宝啊，起码连这个还没做到位，就不要去奢望说要搞一个像这种免治，而且那个要电要水，然后空间要微调过。那所以我真的不懂为什么我们阿中部长，你不是卫福部吗？那公厕的这个环境卫生考察应该是你们卫福部里面的基本题哦。那我如果公布一下各县市比较起来，大家都还没有到位的时候，你现在要搞一个高档，到底你是要诉诸谁？你根本对问题就不懂啊！现在的台北市的公厕做得好不好，你知道吗？我们环保局那些同仁怎么样是清洁维护，你知道吗？你都没有把我们辛苦的一线同仁先感谢他们，就说我要搞个免治，难道以后不用人洗吗？还是要啊？所以真的本末倒置，没有同理心。其实政治要务实的。你知道我们一开始在设社会住宅的时候，真的有试过免治马桶，后来发现不行，为什么呢？那个维护费用太高了，因为如果是你自己家里的很固定的人在使用，或者他想用他才去买，这样他会爱惜使用，他也是会学会怎么用。有时候发现后来发现我们连在社会住宅都很难维护，所以后来那个损坏率太高了，他们也不喜欢的。后来我们真的内部开过会说，那就算了。所以台北市，你看关于公厕社会住宅要不要用免治马桶，我们这个开会讨论过后来就说政治的原则是理性、务实、科学嘛，在务实层面还做不到。所以有时候开玩笑讲说这个以前晋惠帝嘛说何不食肉糜，这以后有新的成语，阿中说何不使用免治马桶。我们台北市政府现在是这样，我们大概市政府列管的公厕大概6866个，我们现在只要求说里面有马桶垫纸或消毒液，还有卫生纸，还有另外一个我们现在后来干脆就是怕说很难管，厕所上面那个厕所给它贴 QR code 的，意思说叫你扫一下，你要不满意就可以，这样比较快。我们就等人家有报，我们马上可以去处理。所以有时候政治要务实因为后来那个记者在问我说你对这个问题的看法，我就说这就是没有实际执政经验人讲的话。不过是这样的我们台北市有一个很得意的政策是什么？你知道？我做了2台5星级的流动厕所。你知道我们每次大型活动就会拖那个流动厕所，不是那种一简单的，是那种真的可以上去的。我就做了2台5星级的。那时候人家说，在市场你为什么做这个？我说你来参加一个什么台北灯节，你知道其他以后没有印象，就看到说台北的流动厕所这么豪华会有印象。我们那个可以做是为什么？因为我们那是自己在扫的，所以我们在今年呢，我们上个月台北市政府通过一个很奇怪的法令，对不对？台北市公共厕所管理自治条例，里面就规定说，如果公共厕所里面要有哪些标准？为什么是定这一条的？因为有很多 7-Eleven 你知道，或是都 Starbucks 他会提供厕所，他们就要求说，如果你是私人的，但是你要提供给公家用的、给大家用的时候，基于企业的社会责任，要求你厕所的标准。我当时看一看，有些真的不太容易。然后我说，一定要定这个吗？你知道哪一个吗？就扶手啊。因为万一你是那个中风的或什么，怕滑倒他不是就这样给他拉上来，所以那个厕所方面，我说要做定这一条，我说这要求会不会太高？他说不要紧我们先把它定下去如果是你，我说我们公厕当然就自己做，如果是私人厕所，既然你要给人家用，那就达到标准。我记得是8月10号通过，现在送去行政院审核下来，以后台北市的公共厕所就有 standard SOP。所以有时候是这样的，政治要务实的，就是说
你讲那个什么天马行空，听起来很炫，所以有时候不要太炫了。主席，那个自治条例可以当做我桃园市长的证件借用一下。可以啊，你马上去当。因为这个是很务实啦，而且也让市民知道，那个清洁维护本来就是一个公共大家的这个资源有限下，怎么样互相做到最好，城市文明进步啊。市长说看2个嘛，一个看市场，对，一个看厕所。我觉得这个真的一个马桶的，哇，这个要讲笑话吗？我本来要告四叉猫的，不过我看到他最近的对陈时中的贡献，我就决定原谅他了。以上不代表本台立场。来，节目的最后，每人3分钟，介绍你是谁，还有为什么你值得当选。大家好，我是中坜区的林昭应，那我是资讯工程师出身。那么我希望呢，在桃园这么多重大建设正在新建规划当中的时候，我们能够把年轻跟专业带进来。那呢，我们现在要讲究是医化，我们希望呢，摒除了这些行政上面繁琐的行程，让大家市民能够更快、更直接的接触到行政单位，那也能够呢做好我们该做的行政规划之外呢，我也是本人非常的所谓的大炮性格，我也希望把我们5位优秀立委的问政精神带入到地方议会当中。我希望我们台湾民众党能够在各地开花，能够有这种问政精神，把这个事情处理得更好，让人民带来希望。那另外我也是承诺不论当选与否这是我们桃园的共同政见，我们签署所谓的不诈领助理费证明，我们绝不以任何形式诈领助理费。我们有新政治风气，由我们开始培养更多的有志青年，能够参与政治，助理费用能够公开透明给大家看到。也希望我们未来民众党的任何一位民意代表当选，任何的公职都能够签署这一份协议我们发誓绝对不诈领任何的助理费。那这是我们的共同政见，那也听听看我们的这个陈俊怎么说。好，大家好，我是桃园区的市议员提名参选人黄成俊。那其实我也是一个创业家，我自己有开了2间健身房，当然还有茶饮店，就是所谓的当红的首样茶饮店。那自己也有服装设计的一个自我品牌。那这3项都是我自己自创的品牌我自己很喜欢创意多元化的一些行销的模式。那这次会参选，主要是我很认同以台湾民众党的理念。其实我4年前有参选过，我那时候主打的竞选标语是以民为主，以医优先。可是大概在2019年8月的时候，我看到我们的主席创立了台湾民众党，他的理念核心价值就是以台湾为民，以民众为本，跟我4年前的参选理念极为类似。有人常说如你一辈子要找到一个知己，找到一个闺蜜，找到一个挚友很困难，尤其像我这种状况下，我还可以在这个阶段下可以找到一个政党上的一个知己跟挚友，我很开心，所以我愿意再战一次，为了民众党，为了我们柯文哲主席，甚至为我们的香英姐以及我所有的伙伴，我愿意重新再战一次桃园区的这个市议员的席次。那我很努力，那也希望大家给我们这个机会，无论是桃园市长的候选人赖香伶，还是我们各区所有的市议员候选人，我们都希望能在桃园市里面为我们的主席柯文哲打下一片天下。那就像赵英刚才说的，今天我也想要签署一份不诈领助理费的这个承诺书。其实陈俊在这一次的政见上有5个竞选承诺跟5项政见。那这5项竞选承诺基本上就是我的民生新政治、参与新政治、年轻新政治跟透明新政治。那其中一项就是年轻新政治。其实我有一个诉求，因为我觉得必须要培育在地的人才，尤其是年轻人。让他累积一些政治的经验，达到真正的年轻新时代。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为什么有这么多助理费的案件？其实我觉得有一个方法可以把它解决掉。未来呢，我们的助理团由6到8个人组成，你抓2个资深的，可能在地的地方士绅或是有兴趣的比较资深的助理，去带4到6个年轻的党员或是大学毕业生，甚至是对公共事务有热忱的年轻人，然后拉到助理团来。透过议员助理的慢慢的培养他，累积政治经验，培育地方人才。有人说我们现在下修18岁公民权，他们那么年轻，他们的思维还不够成熟，我们怎么知道他有没有政治的 sense？ 如果你透过助理的方式把这个 sense 提高加大，未来我们就让他可以选里长、议员，甚至进驻局处里面去做更加多的磨练。我认为这个才可以达到真的年轻的新世代。因为毕竟我觉得台湾现在在十字路口上徘徊，我们的社会新鲜人，为了孩子未来担心的家长们，甚至是退休的老年人，这些银发族、乐龄族等等，他们不知道未来的方向在哪里。
尤其这2、3年来的疫情，我觉得我们必须要把这个尘封已久，甚至这个生锈的齿轮开始重新运转，必须要仰仗这些年轻人的力量。所以今天我跟昭颖一样，要签署这一份不领那个不诈领这个助理费的承诺书。谢谢大家。好，赖香林，我是赖香林代表我们民众党选桃园市的市长。那8月31号登记到现在，我们叫做候选人请大家记得我们跟郑宝清委员没有什么叫做之前怎么样的什么眉来眼去啦，什么合作的这个状况啊，但是我还是要讲，议题如果好，政见如果好，本来就应该众志成城来完成它。所以我想我们还是带着很初衷能够服务市民，能够用真正的政见来打动大家。那很难得，桃园市今年竟然会有蓝绿之外的政党推出候选人，这个对地方来讲，我这个跟很多的里长还有很多的乡亲这个对话的时候，都可以感觉到一个雀跃的心情，就觉得说，台湾还好有民众党愿意在6都这样的一个高规格的选战推出优质的候选人。所以这是第一个我自己觉得很荣幸的地方。那第二个就是在政见面也好，在我们提出来的一些问题的诊断面也好，桃园现在面临的3大问题，它未来5年内它还有没有2字头的房价？大家想想看，2位议员候选人心知肚明，所以我们如何让居住正义真的在桃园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有可能实现？这是我第一个最想做的部分。那第二个是我们也参考了我们双北的1280的政策，要降低很多通勤族的成本，然后让他在这个选择运具的时候呢，会走绿色运具、大众运具，这是永续台湾必须要做的事情。第3个就是这个照顾子女的这个托婴托幼的部分，2位议员参选人都知道，我们的记者会里面找出来的妈妈说，她抽这个公幼是抽到候补120几名，这个状况在桃园现在是有区域上面、人数上面以及年龄层上面很大的差别，所以不要听他们喊什么一区域公托、一区域什么，那个如果没有结合这个人数还有需求性的这个评估，那个喊出来、做出来都没有办法达到大家的需求。所以我们务实的想要帮年轻人，想要帮大家上班族解决压力，然后想要帮桃园的永续性做出一个务实的一个政见。所以这一次我想选举虽然很辛苦，但是我们没有放弃，让这样的一个可以可长可久，然后对台湾的政治蓝绿生态一定可以改变的这样的一个新政治新势力进到桃园。赖香林准备好了，安置谁什么呢？好了，这个其实我发现其实政治还是这样的，我每次说政治要落实在人民生活的每一天。公社它虽然不是主要政见，但它的确是跟人民生活还是息息相关的。所以怎么有效的管理公社，我倒觉得务实就好了。那另外那个论文抄袭事件，这倒是我很遗憾，一直到现在我没有看到教育部有针对这个问题出来做什么呼吁，或者说通电要怎么处理。我倒觉得这样的，经过这个事件以后，是不是大家会收敛？过去10几年的错误，我倒觉得这样的，真的要追究。一狗票，我相信很多政治人物一定很后悔，他当年去念那个 NBA， 去念那个在职硕士班了，现在已经后悔的要死了。我知道觉得这样的，如果有抄袭，赶快趁现在赶快去把它取消掉，取消学位，不然以后除非你跟我说我以后再也不选了，那就算了，不然还是处理掉了。好，就这样，这个就谢谢大家了。谢谢主席，拜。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学姐黄静莹。比起熊赞，我更需要你们帮我按个赞。1年中我最爱的月份就是你的订阅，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学姐爱你哦，啾咪。